灯花如豆，一桌佳肴。我静坐在桌旁，有些百无聊赖。出去打探消息的刘玉刚从外间匆忙进来，我便立即问道：侯爷回来了吗？刘玉眼神有些闪烁，侯府的马车已经回来了，但是侯爷他……我有些着急，侯爷出什么事了吗？刘玉摇了摇头，哭丧着一张脸。小姐，侯爷他去了二小姐那里。灯火摇曳，窗棂也微颤着，风雨欲来。我有些恍神，一不小心就碰掉了茶杯，清脆的落地声仿佛在预兆着什么。旁边的雾月小心询问着：小姐，这些菜都凉了，可要再热一下？我看着面前已经冷了的一桌菜，突感有些疲累，整颗心都仿佛泡在了酸涩里。不用再热了，收了吧。可是，小姐，这些可都是你亲手做了好些时辰，只为等着给侯爷庆贺生辰的，真的不用再等等了吗？说不定侯爷……不必再说了，只管收下去便是。我打断了他，随后便静静看着窗外漆黑的天色。雷雨突地落下，淹没我有些苍凉的叹息声。他不会回来了。次日，因着晚睡的缘故，我显见得起晚了，才稍作梳洗，就听到院外有人在谈论着什么。带着丝好奇，我不由得凝神听了下。笑语？怎么东院今天隐隐有杂物间的声音？这个你都不知道？我刚从那过来，据说老夫人发怒了。许是注意到谈论的声音有些张扬，他们随后便放低了声音，窃窃私语着。后续我也就只隐隐听到了几个比较熟悉的字眼，诸如侯爷、女人等。刘玉，出去问问东院那边怎么个回事。刘玉没一会微蹙着眉回来了。那两丫头在谈论东院老夫人动怒的事，说是看到侯爷今儿一大早就去了老夫人屋里，似乎是说了些什么激怒了老夫人，不仅开始砸东西，还说要家法伺候。心里有个答案呼之欲出，不祥的预感让我匆匆便赶到了东院。刚想进去，就听到沈母带着怒气质问着：你是想气死你娘我？你如今都已经有了听和，怎么还和那个许柔月纠缠不清呢？位上熟悉且略带清冷的声音响起：我和柔月是年少之情，如今她既已恢复自由身，儿子娶她便不算罔顾人伦，还望母亲成全。那听和呢？那道固执的身影有片刻僵直。姐妹共是一夫，你若当真要抬那许柔月，岂不叫她难堪？更不要说外面人会怎么看我们沈家了。屋子里静了一霎，沈素好一会才出声道：母亲应当知道，儿子当年真正想娶的一直都是柔月，至于听和，儿子能给他的只有当家主母之位，相敬如宾之意。母亲若仍然不同意此事，儿子只好请圣上赐婚，迎柔月进门了。你造孽呀！你真是要气死我！怎么非得娶那个寡妇？这世间这么多的良家女，你怎地就非要个二嫁女？一声沉闷的响声在房内突兀地响起来，沈素将头重重磕向地面，求母亲成全。看着眼前执迷不悟的儿子，沈母顶着有些花白的头发，无奈道：唉，罢了，我老了，如今也管不动你们了。只是素儿，今日之举，你将来可莫要后悔才是。沈母叹息着。沈素挺直脊背，没有丝毫犹疑。多谢母亲成全，儿子绝不后悔。一字一句仿佛砸在我心上，胸口痛缩起来，我苍白着脸色，咬着唇，最终还是没有进去，独自回了寝院。只是沈素的话却还是在脑海里不断响起。我早该知道，沈素那么清冷自持的一个人，除了许柔月，又还有谁能让她如今天这般失控呢？毕竟我也曾作为旁观者，见证过她对许柔月的无微不至的关怀，所以我才会奢望着，有朝一日沈素也能这般对我。可那又怎么可能？即便我都与她成亲4载，她都不曾如此待过我。可笑我还天真的以为，只要我做好她温柔小意的妻子，有朝一日沈素会看到我对她的心意。没想到强扭的瓜非但不甜，原来还这么苦涩。明明昨日我和她相约要一起过生辰，为此我一大早便起来泡在膳房，忍着手上大大小小割烫到的疼为她做了一桌生辰宴。可最后她却还是选择了去陪在许柔月的身边，一夜未归。夫妻这么多年，是不是即便我再怎么努力，只要许柔月一回来，
他都会立马不管不顾地奔向他。胸口处酸涩的厉害，我无声地枯坐在了铜镜旁，而铜镜里此时正照出一张愁云惨淡的脸。女子的面容几乎可以和记忆里那张有着同样悲戚神色的面庞重合，那正是我的娘亲。她曾牵着我的手，带我离开了那个负了她一片真心的男子的家。那时的她总会用飞蛾扑火般的眼神看着我，满怀着期待。阿和，你爹只是被那个狐狸精暂时迷住了眼，等着吧。过不了多久，他肯定会后悔，求着娘回去。他一定会来接我们娘俩回家的。可在漫长而无望的等待中里，他或许都分不清了，究竟重复说服的是旁人，还是他自己。回忆里那张熟悉的脸不断在脑海回放着，他的眼中盛满着悲伤的泪，却仍旧淹没不了那飞蛾扑火般的热烈。次日，我尚在梳洗，沈素悄无声息地便出现在了身后。听和，近日差人送来的枣泥糕，你可还喜欢？我冲他微微一笑，状似欢喜道：糕点清甜可口，我自然很喜欢。只是夫君近日是过于操劳了，所以我最近给夫君做了几身披帛，夫君快过来试试，可还合身？我将熬了几个通宵做好的披帛拿出来，打算上手帮他试试。他有些反常的稍稍退开几步，而后看向别处。不必了，你的技艺精湛，定是合适的。我也识趣的没有勉强，心若明镜。不过半月，他便又拿出之前那般有些疏离的态度。不用想都知道，这是为了谁？今日寻你，有事商议。听到他这么说，我的心口微沉，有意想转移话题。夫君可还记得之前我们一起种的梨树？近日梨子都熟了，于是我便让小厨房做了梨酥糕，也很是清甜可口。夫君您难得回来一趟，这回可得好好尝尝。也好。他看着我的热络，眼里似乎闪过一丝歉疚。我恍若未见，继续兴高采烈地跟他讲述着府里近半月的趣事。夫君可还记得之前我们一起参加春日宴时捡回府里的小雀？如今它们都会飞了，每日晨起便在我那窗棂处叽叽喳喳地叫着。对了，还有之前府外来了只无人喂养的狸奴，看着很是可怜。我让刘玉安置到了后院，结果第二天竟然还生了一窝奶乎乎的小狸奴。我滔滔不绝讲述着，可他的表情却逐渐不耐，见我没有停的打算，他便开口打断了我。听和，我公务在身，这些事就不必向我一一说来了。是公务在身，还是忙着与家人相会？我忍不住问。看来我明日会带柔月进府的事，你早已知道了。他顿了顿，看向别处。既然如此，你便应该知晓，这是陛下赐婚，圣意不可违。是圣意不可违，还是你沈素迎许柔月进门的意愿不可违？一股无名火窜上心头，我不由得冷冷问道：有区别吗，许听和？你不该早就想到会有这一天？他冰冷且生硬地说着，讽刺地看向我。沈素，我若不同意呢？与此同时，心里也有个声音在叫嚣着，于是我头一次任性地对沈素道：若你非要娶她，那这个府里有她没我，有我没她。他的眼神顿时像结了层冰霜，漠然看着我。听和，不要无理取闹。我已打定主意要迎柔月进门，这点不会再变。我不甘示弱，愤怒地看向他。沈素，你既偏要迎她许柔月进门，那我们便就此和离。话刚说完，空气便凝滞了起来。只见沈素的脸色一时变得难看，眼神似乎能冻死人。我不禁打了个寒战，心里也有些后悔。只是说出去的话，泼出去的水。他语气里带着薄怒。许听和，你既然非要如此，那便如你所愿。话音一落，我顿时愣住了，大脑也空白了一瞬。可沈素却毫无留恋地转身离开。也因为这事，我和沈素这一年以来好不容易才升温的感情，也彻底降至冰点。这夜，我梦到了沈素。那是我第一次见沈素的那个春日。那时的风吹得很是凉爽，草长莺飞的季节，我带着刘玉和雾月在徐府后山放起了纸鸢。风有些大，我们的纸鸢不一会便被吹到了一棵梨树上。我不顾刘玉和雾月的反对，坚持要爬到树上去拿纸鸢。好不容易成功的拿到了后，刚要下去，
就看到树下有个俊美的男子经过，春风十里，男子头上的血色发带随之张扬着，浑身透露着清冷和不羁。我一时被美色所迷，色胆包天，于是脚一滑，就向他的方向跌去。公子，救我！和预想的被人接住不一样，只见有另一声娇柔的女声，随即我被大地接住了。等我龇牙咧嘴的被刘玉扶起，才看清楚，那个被沈素关怀备至的抱着的疑似扭到脚的女子，不是许柔月是谁？沈素甚至都没看过我这边一眼，就匆忙抱着许柔月走了。只有我和刘玉及雾月清晰地看到，在他的背后，许柔月正满是得意且挑衅地给了我个看跳梁小丑的眼神。见此，除了有些惋惜，我也没把此事放在心上。可命运就是如此奇妙，让我后来和他又有了一次意想不到的见面。圣上携亲眷去皇陵祭祖，朝臣及亲眷都需前往。可好巧不巧，那日我那辆马车像是发了狂般，不断往悬崖的方向跑。匆忙间，我只来得及将刘玉推下了马车，随后便被马车驮着往悬崖边疾驰而去。我吓得不得不跳下了马车，在地上狠狠摩擦了好几圈，最后倒是在离悬崖只有几里的地方停下来了。感受着崖底吹上来的风，我大气不敢出的扒在悬崖边上，浑身疼得厉害。可躺了很久都不见有人前来救援，我只好尝试着用已经怕得软了半截的骨头爬起来。可真是怕啥来啥，脚下一滑，我眼看就要跌下去，小命不保。也就在这时，一双温热的大手拉住了我，我泪眼婆娑地对上了沈素那双蕴着冰雪般清冷的眸子。他将我拉了上来，我脚又是不争气的一软，就往他怀里倒去。他身子一僵，随后便立马刻意拉开了和我的距离。救人就到底啊，沈小侯爷！我实在是疼得站不起来了，不是故意占你便宜，你能背一下我吗？我可怜兮兮地讨好道。他犹豫了片刻，可能看我实在是有点狼狈，最后只好将我放到了他的背上。我也丝毫不客气，勒住了他的脖子。他周身开始散发出冷气，僵着身子，最后不情不愿地妥协了。估计是那次经历过于惊心动魄，我异常主动地问他：沈小侯爷可有喜欢的姑娘？你看我怎么样？沈素很是无情，沈某已经有心悦之人，许姑娘还是别在我身上浪费时间了。想到那次沈素抱着许柔月离开的样子，我脸色苍白地打趣着：许柔月也姓许啊，你原来不喜欢她啊，正好可以喜欢我，我姓柳啊。柳是我娘亲的姓，如果可以，我更想跟母亲姓，也不算糊弄她。在下心悦之人姓许，名柔月，正是令妹。如今出手相助，也不过大多是看在你是柔月的姐姐身上，还请许姑娘莫要信口开河。她毫不留情道。我勾了勾唇，冷嘲了声，原是如此。随后立刻从他背上挣扎着跳下。那我不要你了，放我下来。刚落地，我就站不稳地向旁边倒去。他这次再没搀扶，而是选择冷眼旁观我的窘态。冷汗湿了鬓角，我咬着唇，惨白着脸色站起，没有理会他，一点点往前挪去。天旋地转间，眼前一黑，便不省人事了。只在朦胧间，隐隐有双手将我稳稳地抱起来。自那后，我很长一段时间都没有刻意去沈素面前混存在感，毕竟人家都直接拒绝了，我也省得自讨没趣。之后时不时在各种场合遇见，也只是礼貌地寒暄着。但好说不说，沈素对许柔月是真的好。她那么清冷的一个人，似乎只要见到许柔月就会暖了神色。后来听说她跟着沈侯爷一起去了西北平乱，我就再没见到她了。转眼间，我和许柔月都到了及笄的日子。来提亲的人如过江之鲫，但大多都是奔着许柔月来的，其中多少也有着许父升官的缘故。随着去西北平乱的官兵们班师回朝，皇上龙颜大悦，开始给这些人加官进爵，许父便在其中。这些来提亲的无一不是各路官员向许父抛出的橄榄枝。许柔月作为许家最受疼爱的小姐，自是不愁迎娶。据说沈家在此次战役中，除了沈素外，全部战死。皇上先是抚恤了一番，随后开始大加封赏，沈素继承衣钵，被封定北侯。我的亲事是最早被定下的。皇上龙体有恙，朝堂形势越发波迥云诡。
许父有意把我献给武皇子做侧妃，想借着我的亲事拉拢皇上最宠爱，也是夺嫡势头最好的武皇子。当我得知此事时，百般抗拒。京中谁人不知，武皇子可是出了名的心狠手辣，皇子府里更是妻妾无数。最重要的是，他根本不把女人放在眼里。皇子府总是隔三差五就有尸骨被抬着出来。即便我很抗拒，可许父却想装出一副语重心长的样子听和。武皇子是皇亲贵族，做他的侧妃可是多少人都求不来的。无论是为了你自己享福，还是为了家族的利益，这件事都这么定了。为什么偏偏是我？你不是还有一个女儿吗？这种好事还是留给妹妹吧。许父闻言大怒，你休要忤逆为父，你妹妹可是要嫁给定北侯的。于是很快，沈家要嫁女的消息传了出去。可就在那天真正来临了，我把金银细软收拾好，让刘玉支开了门口的下人，又让雾月找了马车在偏门等候，打算一起跑路。还没等我走出房门，就脑瓜子挨了一下，等醒来便稀里糊涂上了花轿，浑身使不出一点力气。就在我就要绝望时，一双骨节分明的手就牵住了我。柔月，我说过会娶你，如今终于兑现了。那人柔声道，清冷扑鼻的木质香将我整个人都围住。我不明所以，直到洞房花烛，盖头被掀起，我抬头看到的便是沈素那震惊又厌恶的神色。可木已成舟，我和许柔月就这样莫名其妙的分别，一个嫁到了定北侯府，一个嫁到了皇子府。对于这场闹剧，我一开始虽然会感到迷茫和奇怪，但很快却被一种隐秘的庆幸感替代。毕竟嫁给沈素比嫁给武皇子要好了不止一点。可直到归宁那日，沈素因着厌恶没有陪同我一起。我见到许柔月春风得意地伴在武皇子身侧时，一切皆见了分晓。在没人的角落里，我质问他为什么？你不是喜欢沈素吗？他很是理直气壮道，武皇子可是皇族，做他的侧妃也比做一个臣妇好。沈素再好，也不过是个臣子，为天界卖命罢了。呵，真是许柔月会做出的事。我气笑了。你不是喜欢沈素吗？装什么？许听和。沈素就当我赏你了。他不是什么物件。许柔月，沈素对你是真心的，你这样对他，不怕他恨你吗？恨我？他勾唇轻蔑地笑了，随后又意味不明道，沈素最听我的话了。我要是告诉他，这一切都是你做的，你猜他真正恨的会是谁？他笑得灿烂，但也的确如他所言，沈素果真将一切都怪在了我的身上。即便我再怎么解释，他固执且自信地认为，绝对是我从中动了手脚，让他们这对有情人分离。于是婚后没多久，他便自请去了边疆平乱，一去便是2年。我人的确去不了边疆，但是给沈素的书信、亲手做的衣物、吃食，则是从来不假人手的遣人送去给他。成为沈素妻子的这些年，我始终扮演着一个温柔又端庄的角色。即使我们的开始仓促了点，但我却希望结果能是美满的。或许上天都看到了我的用心，沈素对我的态度也逐渐从一开始的冰冷疏离到相敬如宾，再慢慢似乎有了些许温度。真正让人欣喜的便是上一年他的生辰日，那是他第一次愿意和我一起过生辰。酒过3巡，有些平时不曾说的话便都冒了出来。我迷迷糊糊地问着他，沈素，你现在有没有喜欢我一点点？他也歪歪斜斜地坐着，用手支起脑袋，不答反问，你呢，许听和？我想不明白，你怎么偏偏喜欢上我的？我理所当然道，因为你是京中最俊的公子哥啊。他闻言抬起头，眼神迷离中带着点我看不懂的东西，就只是因为相貌吗？许听和。我迷迷糊糊地想了想，想到第一次见他，我攀在梨树上，看到一只松鼠跌跌撞撞地拦在了他面前，看着似乎十分冰冷的人，却意外地弯了嘴角，蹲下来逗弄着那迷迷糊糊的小家伙。小松鼠似乎也察觉到他没有恶意，乖顺地任他逗弄。最后他从怀里拿出几块被牛皮纸包得很细致的糕点，温柔着喂给小松鼠。阳光下，他的睫毛似乎根根分明，骨相优越，冰雪般的眸子笑起来就像是一汪春水，明媚极了。想到这，我抱着酒不住嘿嘿傻笑起来。那时的我并不知道，
在我沉浸在自己的回忆里时，在我看不见的地方，沈素正在温柔地看着我，就像我第一次见她时那样。也是这次稀里糊涂的，我和沈素变圆了房。我也是那时才发现，沈素看似清冷的外表下，原来也窝藏着颗热情的灵魂，所以才能做到折腾的我哭了一晚上，身上开满了红色的梅花。那时的我全然沉浸在自己想象出的甜蜜里，却完全没有注意到沈素复杂和挣扎的神色。于是就在我以为一切会越来越好时，反而猝不及防被给上了一课。当五皇子勾结外敌的事情一出，五皇子一党立马落马，朝中来了波大换血，接连有大臣上折，将之前五皇子一党草菅人命、搜刮民脂民膏等诸多罪证呈上，要求重罚甚至处死。许多世家惨遭牵连，或被抄家，或被诛了族。许家也不可幸免，许父被流放贬谪。许柔月身为皇子侧妃，却出人意料的在这场血雨腥风中被保了下来。而保下许柔月的，偏偏不是别人，却是我那夫君沈素。我有生之年，如果非得找点讨厌的东西的话，那就是许柔月和她的狐妹子娘了。哦，也不能这么说，毕竟他们都不是东西。曾几何时，我也曾经有过爹爹娘亲疼爱的日子。我娘温柔端庄，用医术救了很多人，是京城有名的医女。她和我爹明明早前一直很恩爱，可这一切全在我爹自请嫔妃完带回来一个女子后变了。我爹违背了对我娘许下的只他一人的承诺，硬是抬了那个女人做妾。从后宅勾心斗角，夫妻离心，家犬不宁。在我爹第一次为了那个女人对我娘动了手后，我娘一气之下带着我离开了家。走前她信誓旦旦地说爹总会来接我们回家的，可是最后却只等到了徐府许大人休妻抬妾为妻的消息。我娘为此哭花了眼，成天浑浑噩噩，直到她死前才不得不亲自送我回了徐府，恳求我爹收留下了我。不得不感叹沈素的动作是快的，1个月不到，他就已经昭告天下要再娶许柔月。市井间一时尽是些止不住的流言蜚语。虽然沈素不在乎这些，但是许柔月却要面子。仅是为了她的体面，沈素都要力排众议，请求皇上给许柔月的一等夫人的诏命。一时之间，京中众人无不慨叹着沈侯之深情。刘裕听了后，一边替我委屈，一边愤愤道：“侯爷真的太过分了，他这样置小姐于何地？他会这么说，也不过是因为近来每遇到京中贵夫人，无一不各种关心和感叹，实际上却是在嘲笑我比不上个2家的寡妇，得不到夫君的宠爱。”看着府里渐渐贴满大红喜字和喜绸，任谁都不难看出沈侯对这场喜事的重视。府里的下人想来也是懂逢高踩低的，也不由得开始怠慢起来，几日来倒是让我重罚了好几个。于是京中有人开始流传起定北侯府沈许氏蠢笨凶悍，苛待下人的说法。沈素自从那日争执后，就再也没踏进过我的院子，终究是人在屋檐下，我只好带着亲手做的几道糕点主动去见他。毕竟自从京中流传我不受宠，被夫家厌弃等云后，我的日子着实过得卑微。大夏天的，连平日里我最爱的冰镇凉粉都吃不上了。即使是沈素最冷落我的那2年，我也不曾如此狼狈过。毕竟在不济还有点徐府给的那点微薄的嫁妆在手。可我去的偏偏就不是好时候，书房里的沈素正在和她的白月光腻腻歪歪。素哥哥，你快尝尝这块西瓜，好甜。西瓜甜不甜我是不知道，但许柔月那声素哥哥着实是让我一阵恶寒。软玉在侧，轻言慢语。沈素看着许柔月拿自己正在用的羹勺挖出了瓜肉，递到她嘴边，她不易察觉地皱了下眉，随后便很快敛去道：“我不喜甜物，柔月自己享用即可。”许柔月状似失落地说：“好吧，是柔月唐突了。”美人含泪，楚楚动人。沈素见状只好接过，忍着怪异的不适浅尝了一口，的确清甜，似乎会是许听和喜欢的。沈素不自觉地想。哦，我忍不住干呕了声，破坏了房中2人间大好的气氛。顿时2道强烈的目光射来，我不好意思地解释道：“胃不舒服，有些恶心。”此话一出，2人的神色明显变了。我很是无辜，是真的胃不舒服。你怎么来了？
沈素轻飘飘道。我心里一阵无语，但还是尽量温柔着神色道：我做了些点心，拿来给侯爷尝尝。他脸色缓和了下，还不待出口，旁边的许柔月就开口了：姐姐竟然还会做点心，妹妹倒是没尝过，不知今日可有此殊荣尝上一尝。我并不愿，无视了他后，把手中的食盒打开，从中端出精致的糕点，准备递给沈素。侯爷最爱的梨酥。还不待递到他面前，旁边的许柔月就十分厚脸皮的打算接过去。我忙避开他，下一秒就感觉有一股推力，啪嗒，小瓷盘破碎，梨酥裹着的糖汁也沾染到书桌上展开着的弓折上。沈素的脸色顿时不好了起来，随后一把拂去折子上的糕点，一块裹着馥郁糖汁的糕点好巧不巧就砸到我脸上，糖汁顺着被砸到的眼处落下。沈素毕竟是练武之人，我的眼睛立马感到火辣辣的疼，好疼！我还未及痛呼，就先有声音抢先。只见许柔月按着似乎被碎瓷片割伤的手隐隐含泪，随后又隐含控诉道：姐姐你不愿给我尝，妹妹也不勉强，为何要将这里弄得这般狼狈？你有气就朝妹妹发，这里毕竟是侯爷办公处，难免有些重要的公折。我闻言也顾不上右眼火辣辣的痛感，讽刺着许柔月，你这狗咬人的技术倒是越发精湛了，你少在这颠倒黑白，玩弄心机。他闻言一脸伤心欲绝道：姐姐你怎么能这么想我？我一直敬重你，你怎能……你话没说完，他就捂着肚子，一脸痛苦状，向沈素身上倒去。我忍不住啐了一口：真能装啊！许柔月，你不去那勾栏院里唱戏，真是可惜了，你可真……话未说完，就被一声低喝声打断够了。我怔怔地看着眼前明显已经动怒的沈素，一时有些悲伤。沈素，夫妻这么多年，为什么许柔月一回来，你就变得这么冰冷和陌生？我控诉着，可他恍若未闻。来人，速巡抚医来！我霎时心如死灰。沈素，我最后问你一次，你是真的要娶她？许听和，你真的要一直这样无理取闹吗？他眼中的厌烦和不耐如有实质，将我最后一丝希冀也湮灭了。送夫人回去，还有，以后夫人进书房，务必先请示我。话落，他毫不犹豫地便抱着许柔月离去，只留下冷凝的背影。早知道会如此，我忍不住嘲然一笑，鼻子一酸，泪便掉了线般往下掉。近来时时会梦到娘亲，每次梦见了，他总是会用那双悲伤的眼神看着我，仿佛在质问着什么。没想到此，心里便忍不住闷痛起来，脑海里频频闪过之前沈素那张冰冷的脸。那就如你所愿，我们和离。和离吗？我心里呐着。不是告诉你们了，这些衣物都抬出去，丢了。我抬眼望去，看到一个陌生婆子正指挥着下人抬着一堆眼熟的衣物。小姐，那些好像都是你一针一线给侯爷做的衣物。雾月惊呼道。我看着那堆小山般的衣物，说不出心里是什么滋味。竟是我给沈素做的那些衣物，那些一针一线，即使是最简约的款式，都是我花了很多心思缝制的。毕竟在嫁给他之前，即使是母亲也从未教我做过这些。最上面那件披帛，还是我几天前才拿给他的。心里有些刺痛，眼睛却很干涩。丢了也好，总归我也不会再做了。府内的下人都在忙碌着，红红火火，可我看着这些年一点点打理的院落，在被换上了许柔月喜欢的模样后，一切都变得陌生起来。甚至是那棵去岁我和沈素一起移栽下的梨树，都还未等到满树的梨子结满，就被下人们砍掉了枝丫，连根铲出去了。也是这一刻，我突然就清楚地意识到，或许我根本就不属于这个地方。还有3天就到沈素的大婚之日了。这天府里热闹非常，相比之下，我的院子倒很清静，只是总有人想来打破它。许柔月很是春风得意地来到我面前炫耀：我的好姐姐，怎么一个人在这个破院子里躲着啊？多年不见，妹妹可想念姐姐了。幸好过2天我们姐妹俩倒也得朝夕相处，共同侍奉夫君了。多年不见，许柔月是越发的妖气，腌得入了味的一身刻薄尖酸，让人不免怜悯，不禁感叹：妹妹变化真大，比起当年，见味不减，倒有些春风楼翠花妈妈的韵味。翠花是春风楼的老鸨，
见人总是尖细着铜锣嗓子一番吆喝着。他眼神有些愤恨，随后想到了什么，又高兴起来。我变不变，总归还是素哥哥喜欢的样子。说到这，姐姐这些年锲而不舍的卑微求爱，却得不到夫君的半点怜爱，似乎好像也挺可怜的啊。我听了这话，倒是有些懊悔道：妹妹说的倒在理，年轻不懂事，不懂什么锅配什么盖，非得拆了盖，抢了锅，也炖不得什么好菜。正好如今这锅盖也是重新凑一块了，我也懒得跟些不是东西的玩意计较，如今倒只希望就给这一锅一概焊死吧，也省得祸害别人。他似乎对我不怒反喜的神态很是不满，摸着肚子不明意味地看向我。最近总是有些嗜睡，犯恶心，月事也迟迟不见来，也不知怎么的。我心里一凉，想到那晚沈素一夜未归。姐姐，你说我不会是有了吧？可是才一晚啊，姐姐都和素哥哥这么些年了，怎么反而肚子一点动静没有啊？我攥紧了手中的茶杯，想起每回欢爱过后，沈素派人端来的苦极了的浓汤。听和，你年纪尚小，太早生育，恐对身子不利。沈素每次总是这样淡淡的告诉我。呵，真让人嗤笑。想来这么着急的用八抬大轿把许柔月抬进来，也不过是怕落人口实罢了。看着面前那张讨厌的脸，厌恶感愈发涌上心头，我缓缓走近他，忍不住勾唇道：想知道答案吗？我用力掐住他的下巴，他也丝毫不弱，眼神充满挑衅地看着我。真是，手痒痒，我反手一巴掌便扇了上去，用了80%力力。还会有什么？当然是因为贱啊！不知廉耻勾引姐夫，竟还有颜面来立自己立牌坊。妹妹，你说你是不是和你娘一样贱？随后我俩便扭打起来，突然他便朝我勾起一抹诡异的笑，凑上来迎住了我一个耳光。他来不及多想，只因下一秒我就被人大力推到了一边，额角硬是直挺挺地撞上桌子。我一时头晕目眩，耳边似乎听到刘玉和雾月的惊呼声，有什么顺着额角流下来。我摸着头，满眼的红。昏过去前，只隐隐看到沈素焦急和懊悔的神色，以及许柔月得意的神情。娘亲，爹爹怎么还不来？他不会再来了。我混沌地牵着娘亲的手，但是他却始终不看我，只是空洞又悲伤地看着不远处的一对状似夫妻的男女。娘亲，那是爹爹。我想要跑过去，娘亲一把把我按到了旁边的墙上，癫狂着。谁允许你叫那个负心汉爹的？不许叫！还叫不叫了？从来温柔的娘亲第一次下了狠手的打我，直到我的鼻子滴滴答答的流出点点红色，她好似才突然清醒过来，抱着我歉疚的哭着。我抽泣着，不明白为何平时素来温柔的娘亲突然开始打骂我，娘是不是不爱我了？我不安地忐忑着，蜷缩着，半梦半醒间，却感觉到有一双温热的手在轻轻着我的后背，柔声道：阿和，别怕，我在。我又渐渐陷进沉重的梦中，梦中娘亲的打骂持续着，我也渐渐习惯了她时不时会变脸，只是在她癫狂时默默找个地方躲起来，这样就能少挨点打。直到她行将就木，把我送到了徐府。她最后对我说的一句话就是：阿和，这些年娘对不住你，无论如何都要好好的活着，要珍惜自己，知道吗？不要重蹈娘亲的覆辙，不要走娘走过的路，不要，直到死，她都重复着。我逐渐从睡梦中清醒过来，于是也就听清了耳边有人在小声地呢喃着：阿和，原谅我，对不起，阿和。思绪变得清明，一场大梦后如获新生。我在心底默念着娘走前不断重复的那句话，在心中默默答复道：娘，这次阿和记住了。转醒后的第2日，我主动去找了沈素，我把已经拟好的和离书放到她面前。我想好了，沈素，我们和离吧。这是和离书，此后互不相干。我平静而坦荡地看着她道。她看着和离书，哑声道：你想好了，就为了柔月的事要和我和离？还是因为那日是我不妥，一时没收助力？我毫不犹豫地打断他，并非全是如此，只是这几日想明白了而已。如今既然有情人终成眷属，和离对于你我便是最好的结局。想明白了。许听和，
你当我是什么？是你当初非要招惹我。你要和离就和离。他面对我时，一向淡漠的脸上反而鲜少出现了怒意，随即便大力将和离书撕碎。我只好试图和他讲道理，所以我自食苦果了。如今我主动退出，你和你的心上人也可以再无顾忌的在一起，这不也算悬崖勒马？他眼角微红，随后轻斥道：和离？哪有这么好的事？许听和，是你不择手段的嫁给我，才拆散了我和柔月。如今你想全身而退？我告诉你，不可能。我有些疲惫，捏了捏眉心。沈素，你到底想怎样？我有些无奈，忍住心里的酸涩。这么多年了，不管我怎么解释，你其实还是觉得当年是我的算计。说到底，即使是最基本的信任，你都给不了我。我唯一对不住你的，便是借着婚约嫁给了你。这些年，但凡他不单方面听信许柔月一人之言，但凡他有心调查一番，他就会知道事情的真相。真相便是他放在心尖上的白月光，其实私底下早就和五皇子有了情谊。我也不欲多费口舌，只留下一句沈素，多说无益，你愿意如何想便是如何吧。说罢，没再多看他一眼，转身离开。这也是头一次，我走在了他的前面。小姐，我们真要走？刘玉在我耳边不确定地问。当然，怎么，你舍不得？我打趣他。怎么会呢？我和雾月当然是小姐去哪我们就去哪了。在我们看来，小姐永远是最好的小姐，不做那劳什子的憋屈侯夫人。看着刘玉和雾月一脸坚毅的神情，我忍不住释然地笑了。是啊，侯夫人虽好，住的好，吃的好，花的好，但是都没有做自己来的自在。可是，小姐，我们会不会被抓到啊？雾月小心翼翼地问。我自信满满地拍着胸脯，当然没问题。于是带着他们来到了一个狗洞前。我们从这面墙钻出去吧。外面已经找人备好了马车，今日府中喜事，往来宾客络绎，总归鱼龙混杂，没人会注意到我们。两个丫头一脸惊诧地看着我，率先钻了出去，随后也跟着我钻出了这四面墙围着的困住多少闺阁女子的牢笼。马车渐行渐远，我看着夜色下挂满红灯，热闹喜庆的大宅，突然就想到了我嫁到侯府的那个夜晚。那夜也是这样，到处挂满喜庆的红，房内红烛簌簌燃烧了整夜，可直到最后一点蜡泪燃尽，都始终只能映照出一道枯坐着的影子。我本以为出逃一事会很顺利，毕竟就算沈素知道我逃了，想来也不很在意。可万万没想到，第二日晚，我们即将出城之时，就看到一堆官兵严守在城门口，说是要捉拿劫走定北侯夫人的贼人。我实在想不通，也无暇想通了。只见那些官兵就要搜查到我们的马车，我无奈之下，只好带着刘玉和雾月弃车而逃。官兵发现我们的马车有蹊跷，开始封锁住方圆几十里。混乱中，我一头钻进了一马车里，猝不及防间就和里面的男人打了个照面。只见对方一身华服，面容俊秀，正饶有兴味地看着我。兄台，可否借你的地盘待一会？我谄媚地询问着面前脸色不明的仁兄。他闻言似笑非笑地看着我，姑娘是惹了什么不该惹的人，被仇家追杀吗？还没等我解释，外面就有来话。定北侯例行检查，马车内的人还请露面照例遵行。我大惊，沈素来了。眼前人还是好整以暇地看着我，气度神闲极了，一时慌乱，我只好一把钻进马车软榻下面。看到我这一番操作，他明显有些惊讶。而此时马车外，沈素沉着面色，旁边的手背不免汗流浃背，只想快点能找到定北侯夫人。马车内的人还不速速出面，车帘被掀开，一张俊秀的脸出现。太子殿下。秦玉微挑了下眉毛，定北侯这是要抓谁？沈素微蹙着眉，不得不行礼道：不知殿下在此，有失远迎。随后又直勾勾地看着马车，只不过殿下马车内的不知是何人。秦玉状似不知道，马车内自然除了姑便再无他人。沈侯爷这意思是怀疑我窝藏嫌犯？臣不敢，只是臣的妻子被贼人劫走，臣很是焦急，还望殿下见谅。既然如此，姑还有公事，就先行一步了。沈素看着一连之隔的马车，内心直觉他就在里面。
马车从旁边驶过时，那种预感便越发强烈。忽然，猝不及防间，他跨身到马车上，掀开了车帘，一把短刃唰地从他颊侧擦过，火辣的刺痛感传来。可令人意外的是，马车内只有太子那冷若寒霜的眸子在一瞬不瞬地注视着他，并无意想中期待的人。定北侯以下犯上，看来是不把我这个太子放在眼里。沈肃敛着眸子，看不出神情臣之罪，甘愿领罚。我恭敬地向面前人道谢，今日多谢太子殿下出手相助，民女不胜感激。秦玉微微挑眉，许小姐这是和夫君闹矛盾了？我淡淡道，我和定北侯已经和离，已经没什么关系了。沈肃也有今天。不过你现在要怎么办？定北侯可是在整座城派了人严加把守，怕是只蚂蚁都出不去了。民女自会想办法出去，只是今日还是要多谢殿下相助。秦玉收起手上一直晃悠的折扇，正经起来。我倒可以帮你，只是你也需要帮我一件事。3年后，青石板路，白玉汉桥，烟柳色的江南雨丝如碧，朦胧生烟。我和刘玉、雾月开了家茶楼，每日过着点惬意的日子。闲来无事，重新看起娘亲以前留下的医书，寻了位多年行医的老大夫，开始虚心求教，潜心学习起来。3载过去，倒也能在老大夫手下帮忙配个药，搭把手。娘亲，稚嫩的声音清脆响起。刚转身，就看到智楚向我奔来。慢点，小心摔着。他跑到我身边，拉着我的手撒娇，娘亲，今日是元宵节，我们能去猜灯谜吗？我和大牛都说好了，今晚谁赢得花灯最多，谁就要帮对方做一件事。我看着他亮晶晶的眼睛，只好答应了。当然可以啊，我肯定给你赢很多花灯来。夜幕降临，华灯初上。这些年辛苦你帮忙照顾智楚。秦玉在一旁颇为感叹。我看着楼下刘玉旁边兴高采烈抱着兔子花灯的智楚，也不免柔了神色。与其说是我照顾他，不如说是我离不开他。自从离开京都那些困了我多年的大宅院，我起初是清醒中带着点迷茫。小家伙的到来，倒让我真切地觉得日子鲜活了起来。原来爱也可以如此的动人心弦。万家小巷中，千盏花灯亮起，似乎都书写着普通人渺小而又伟大的愿望。我不再回想过去，而是告诉自己该往前走了。而此时此刻，秦玉和我都一同看向人们放到半空中的一片壮丽的长明灯海，为此美景感到深深赞叹。秦玉，你可有许下心愿？我吗？他稍稍思考了一会，随后又看向天空中的长明灯。我的心愿是有朝一日，女子亦能登庙堂、上学堂、战沙场，大展才华。秦玉抬头看着灯，而我看着他，似乎也有一片绚丽的灯海在他眼中闪耀着。随后他看向我，那你呢，阿和？你又有着怎样的心愿？我思考了一下，突的就想到了母亲，想到了她温柔的笑，悲戚的泪。我希望世间女子都能不囿于情爱，亦不困于宅院，爱时坦荡，不爱时果断放手。世间如此之大，何不行万里路，赏40景？无论未来如何，我想，但我和秦玉却会是殊途同归的同路人，因为我和他都有着一个共同的愿景，一个亦是全天下女子共同的愿景。那你放手了没？可还念着定北侯了？秦玉向我挑了挑眉。我没有丝毫犹豫，不适合的人在一起只会徒添痛苦，真没有一丝怀念。我坦荡地笑道，芸芸众生皆有一难，我早已放下，无论是救世还是救人，昨日种种譬如昨日死。至于定北侯，我与他早就再无干系了。闻言，秦玉看向我背后，缓缓勾起了嘴角，如此，定北侯可听清楚了？我转过身去，一双通红的眼届时出现在我面前，而那双眼的主人不是别人，正是阔别已久的那位旧人。3年不见，沈肃清减了不少，整个人似乎被时间淬炼得更硬朗。杨柳青青，到处是生机勃勃的色彩。你走后，我寻了你很久，阿和，这些年你可还好？我淡然一笑，多谢侯爷关心，民女一切皆好。可我不好。阿和他有些苦笑着，我很想你。听他这样说，我感到有些怪异，毕竟我从未看出沈肃哪里是在乎我的。
但转念一想，反而释怀了。侯爷，我走前已留下和离书，无论你认不认，我们都已经没什么关系了。说着，我主动与他拉开了一些距离。正如现在，侯爷还是称呼民女本名比较好，小女如今唤作柳听和。闻言，他不置可否，但却嘴角勾起苦涩的弧度。看得出，柳姑娘离了本侯后，知己在侧，倒过得很是欢喜。我有意忽略了她语气里的酸意，打趣着：侯爷不也欢喜吗？娇妻在怀，子嗣绕膝。阿和，我很后悔，是我误会了你，也是我因为许柔月负了你。倘若当初生辰日我没有去见许柔月，或许就不会给她可趁之机，我也不会中了迷药，误以为，那我们是否便不会如今天这般？阿和，我沉默地听着，他懊悔地说着。原来我走后，许柔月足月后生下一子，起初还无事，但随着孩子越大，孩子的长相反而越发看不出沈家人的影子，反而和五皇子如出一辙。再加上许柔月本就嫁给过五皇子，于是京中便有人不免嚼起舌根来。直到沈素意外撞到许柔月偷偷私见曾经五皇子府里的旧人，想要销毁物证，斩草除根，这才知道沈柔月企图瞒天过海的事实。顺藤摸瓜，也知道了当初换亲的事情是许柔月的手笔。阿和，与我回去好吗？其实我心中早已是你，连我自己都不知道的情况下。他耷拉着眼道：母亲生我时难产而逝，父亲因此苛责于我，兄弟手足毕竟不出于一防，总欺我体弱。直到那日，许大人带嫡女上门拜访，我遇见了他。他是第一个愿意和我说话、和我玩耍的人。他会把他千辛万苦爬上树摘到的梨送给我。也是那天后，我爱上了梨的味道。我与了他祖传的玉，跟他说过要娶她为妻。即便后来我跟着父亲去了边关，唯一所愿也只是早日有所成就，回来娶她。阿和，我曾经以为我一直喜欢的都是柔月，可如今我才明白，那不过是少时之意。我似乎不知从什么时候起，心里便有了你，说不出心里是什么复杂的感觉，一时无言。或许这就是冥冥之中的缘分，我和沈素终究有缘无分。良久后，我道：沈素，你可曾想过，或许当初那个和你年少相识、互赠欢喜的许家小姐，不是许柔月？我轻声道。他闻言震惊地看向我：小鼻涕虫，吃梨吗？我缓缓说出这句话，只一句话，沈素眼中隐隐有泪光闪烁，她破碎地看向我，哑声道：是你吗？梨花仙子。而那块玉，我拿出一根细绳玉已不在了，只有这根玉绳。那玉一看就不是凡品，彼时我尚年幼，根本护不住它，早就在许柔月的百般纠缠下被抢了去。他接过玉绳，手微微有些颤抖。外面人都以为许柔月是嫡小姐，实际上在现任许柔月的娘爬上我父亲的床前，我娘才是陪着他一路相识微末、患难与共的夫妻。对于我才是他真正年少喜欢的人这个事实，我并没有什么感觉。天意弄人，年幼时我的确和沈素有过一段短暂的遇见，只是我喜欢上他，却并不是那个时候。我那时只是单纯的当认识了一个很好的玩伴罢了。可他喜欢许柔月，却是因为小时候的那段遇见。我们都爱过，但从没相爱过。我没有再看他，只是望着远处刚生出嫩芽的细柳道：沈素，我曾经很嫉妒许柔月，嫉妒她能有爹娘的疼爱，嫉妒她有你的爱护，嫉妒她可以毫无顾忌地去做自己。我以为我只要尽我所能，倾尽所有，毫无保留地付出，你们也会看到我的好，会喜欢我。可后来我才发现，我错了。无论我功课再好，许长青对我和母亲也只有冷落忽视及利用。无论我再怎么装作贤良端庄的妻子，你也不会真正视我为可以相濡以沫的妻。我的一厢情愿只会是枷锁，是负累，令人厌恶。他的眼圈红了，想要打断我，并非如此。听和，其实我闭了闭眼，随后果断道：所以沈素，我曾心悦过你，是真，如今放下了，也是真。沈素张了张口，似乎想再说些什么，但随后一声童声打断了他：娘亲。他很是讶异地看过去，只见一个智楚正牵着秦玉的手出现在视线里。娘亲，抱抱。
我满脸慈爱地抱住了他，似乎才注意到沈素。智楚好奇到娘亲，这个怪叔叔是谁啊？他是定北侯爷，是娘的旧识。他似懂非懂道，这样啊。随后又指着秦玉道，娘亲，爹地说要带我们去翠香楼吃全鸭宴，我们一起去吗？好吗？我有些惊讶地听着智楚的称呼，随后便看到秦玉朝我弄了眼神，我有些好笑，随后才对围观了全程后破碎了眼神的沈素道，沈侯爷，民女还有事，就先不留你了，我们改日再聚。沈素早已在那陌生小女童的一声娘亲中恍惚，等缓过神来，只见眼前的人已经牵着小女童，在旁边清瘦的男人陪伴下已经走出好大段距离。懊悔和心痛再次席卷着他，就像之前的无数次一般。他不得不接受一个残酷的事实，他真的失去了许听河，那个他曾经十分厌恶，可如今却让他夜夜懊悔、无比思念的人。怎么样，看前夫后悔的肝肠催断过不过瘾？秦玉挪于着，我淡然一笑，是有些吧。别说我了，倒是你。我看着秦玉正色道，你真舍得一直把智楚养在我这，看着他只能对着我喊娘亲。闻言，他面上笼罩着点淡淡的伤感，很快又敛去。如今我已经身处悬崖处，只要有一步行差踏错，便会万劫不复，哪能让孩子跟着我陷入危险境地？我轻轻叹了口气，算了，就当报答你当初帮我逃离京都了。不过，我倒真愿意做智楚一辈子的娘。只是我又紧盯着他道，智楚的生父并不知道他的存在是吗？秦玉闻言，眼神有些躲闪。他并不知我是女儿身，更何况当时大家都贪杯了，想必宿醉一场后，便只当是一场大梦了。我不再追问，只是说出了一直以来的疑问。秦玉，你当初为何放心把智楚交给我？凭你的性子，不应该这么不谨慎。秦玉微微一笑，面带神秘。想知道？当然我不假思索。你过来，凑近点。我好奇地凑近他，便听到他说，我会看面相，一看你面相就知道是个好骗的巨嘴葫芦。说完便笑着跑开了。秦玉，你说谁巨嘴葫芦呢？我忍无可忍，也跟着追了上去。大地上印出两道正奔跑着的影子，彼时春色正好，万物复苏，一切皆是新生。番外一，看着气鼓鼓的许听河，秦玉又想到那天他对着自己央求道，还请太子殿下相助，我那两个姐妹还在城里。那两个婢子，他第一次认真审视起面前的女子。她们于我而言，不是姐妹胜似姐妹，我绝不会丢了她们独自离去。还请殿下相助，我若不呢？毕竟这和孤可没什么关系。他似乎有些失望，但随即便坚定道，无论如何，民女都谢过殿下，他日若有机会，臣女定当报谢殿下。随后便一脸坚定地沿着刚刚出城的路折了回去。有情有义，目前来看似乎是这样的，秦玉心想。于是他选择了出手相助。来人，去把许姑娘的姐妹接应出来。他做了这么多年位高权重的人，鲜少有见到这般重情重义的女子了。直到后来，他不仅要瞒着众人自己女太子的身份，还要藏住10月怀胎生下的智楚，为此自顾不暇时，他这才不得不在紧要关头找到许听河挟恩图报，让其抚养智楚。毕竟在一开始，许听河就是他留到万不得已之时的一步险棋，而事实证明，这步棋虽险却直。番外二，我是沈素，前任定北侯之子。我的母亲是定北侯的二夫人，也是定北侯最宠爱的夫人。母亲是个没有心机的女人，因此才会被其他几房找了可趁之机，在善事上动了手脚。我被迫早点降临到这个世间，而母亲却因为难产大出血去了。她临终前只留给父亲一句话，照顾好素儿。可父亲却难以接受母亲的难产而死，对我很是不喜。即便是府里最低等的下人，都因此给我看了不少脸色，更别提那些个并非一房所生的手足兄弟了。他们不敢做得太过分，但欺辱打骂却是家常便饭。直到那一日，我再次被他们欺负打骂着，一个脆生生的声音闯进来：“你们在干嘛？”他穿着一身血色的小袄，就那样没心没肺地闯进来。你们竟然这么多人欺负一个人，我要告诉沈伯伯。大哥认出了她是许大人最疼爱的女儿，
也怕这件事闹大不好收场，只好包含着威胁到沈素，你知道怎么做，这次先放过你。我的身上满是淤青，只能十分缓慢地爬起来。一双小手就这样出现在视线里，我扶你，你还好吗？我嘶哑着声音，有些不敢看他谢谢，我没事。他闻言一脸不信，不过幸好也没揪着这件事。要不吃点甜的吧？吃了或许就不那么疼了。我听到他这么说，随后就递给我一个雪白的梨，这是我刚刚从树上摘下来的，可甜了。我有些惊讶，施家小姐也会爬树吗？随即看到她的头上粘着些枝叶，下意识的我就伸出手想帮她拿下来，可手刚伸到一半，我就又缩了回去。我的手是沾满了泥，怎么配去沾染这片纯净的雪呢？她显然也发现了，脸色一红，不好意思道这是我刚刚不小心碰上的，我平时很爱干净的。我看着她，只觉得她的小动作都好可爱，也微微勾了唇。那天是我幼年时所拥有的最快乐的记忆，直到天色不早了，他的家仆来寻他。小姐，你怎么乱跑啊？大人该着急了。临别前，我问他你叫什么名字？他皎洁地笑道我叫梨花仙子。我闻言也笑了，递给他一块玉。那玉是我娘留下的，我从未离过身。这块玉送你了。他看到玉时，眼睛亮晶晶的，但随后又喊对我这玉这么好看，一定很重要吧？娘说不能拿别人的东西。我又坚持地把玉塞给他，收了我的玉吧。长大后，我来向你爹提亲，你嫁给我，做我的娘子。他闻言呆住了一瞬，随后变红了脸。那你可别认错了，我姓许，是许家嫡小姐许。小姐，老爷催了，我们得回去了。他的话还未说就打断了，于是他匆匆道小鼻涕虫，我先走了啊，改日见。也是从那天起，我不再逆来顺受。我开始学会了讨好父亲，利用母亲临终前的嘱托和他对我的亏欠。我也是众兄弟里第一个主动请求去西北战场的。战场刀剑无眼，一不小心就没了性命。即便是大哥已经籍贯，也百般推诿着不愿前去。在无数次尸山血海里，无数次就死一生时，我都会想到那抹雪一般的小人。我很走运，没有死在尸山血海里。在我籍贯那年，我和父亲回京。回京后第一件事，就借着探视的借口拜访了许府。我如愿见到了许家的嫡小姐，我心心念念的人。看着眼前女子一脸惊艳的神色，我心里乐开了花，先前的那点忐忑也烟消云散。我极尽所能地对她好，和她相约一起各处游玩，弥补之前空白的时光。我问她可还留着那块玉，她有些躲闪，直到有些记不清幼时的事了。我虽失望，但还是重新把那段回忆说与她听。可每每夜深人静之时，我又会十分惆怅，直觉似乎在告诉我有什么错了。可哪里错了呢？我百思不得其解，于是也不再想。直到那日，我遇见了许府名不见经传的庶出的小姐许听和，这种不对劲再次涌上心头。看到她遇险，我竟然会忍不住焦急。我主动救了她，但待她对我说沈小侯爷可有喜欢的姑娘，你看我怎么样时，我的心竟然动摇了那么一瞬。于是我狠心地拒绝了她，也是在告诉自己，从那以后，我越发刻意和她保持着距离，直到我出征后便再也没有见过她。可让我万万没想到的是，新婚之夜，大红盖头下的人会是她。我的心里一时五味杂陈。柔月派人给我送了信，信里说一切都是许听和的手笔，还让我不要怪许听和。我太相信他了，又或许我真的不愿意怀疑，记忆里那个梨花落雪般的女子会是我不堪想象的人。于是我信了他，把一切都迁怒给了许听和。即便尘埃已定，我和他成了夫妻，我也从未进过他的庭院。可他却没有因此怨怼，而是总是差人拿来他亲手做的吃食衣物。毫无疑问，这些最终都被我派人丢了。或许是不愿意面对他，又或许是我也怕有一天我真的会喜欢他，忘了记忆中的那个人。我请求驻守边疆，2年不回。可即便如此，他还是风雨无阻地派人送来信件和衣物。可突然有一天，在本该收到他信件的那天，却迟迟没有消息。我本该开心的，却整日魂不守舍。军中的人都感受到了我情绪的不对，
最懂我心思的图南问道：“侯爷，你可是在等夫人的书信？可要属下去探查一下，是不是信件在路上被耽误了？”我默许了。第二日，我便收到了他的信件，原来是他得了风寒，烧了好几天才转醒，这才耽误了。刚落下的心顿时又惴惴不安起来，我立马派人寄信回去，请了宫里的御医去仔细为他诊治。2年一过，我主动请求回京，只因我知道他在等我，而我穿着他为我裁剪的衣物，其实在回京的路上时，从未如此希望能快点见到他。我开始接受了他，选择放下过往种种。他为我过生辰那日，我们成为了真正的夫妻。我问我有没有喜欢他，我没有回答，但是看向他的眼神却替我回答了一切。后来五皇子一党落马被处决，许家也在其中。许家本是死结，可我担心他会伤心，向圣上请求放过了许家。那日又恰逢我生辰，他殷切叮嘱着我要早点回来。我看着他亮晶晶的眼睛，心中了然，于是早早处理完公事，便归心似箭。可回途中，许柔月派人拦住了我的马车，说要见我。我本想拒绝，可他百般请求，或许是因着年少的一点情，我进去见了他。可一念之差，便如临地狱。次日我醒来，我和许柔月已同处一榻。我很是慌乱，整个人恍恍惚惚，只听见耳边似乎是许柔月的哭声。我会负责。我听到自己这么道。我本想抬她做妾，可没想到就那一晚，她便有了身孕。她在我耳边哭诉，希望孩子能不要像她一般受到世人的指责和谩骂，能名正言顺地出生。说着，她还拿了当初我给她的玉，问我是否还遵守当初的承诺。于是我向圣上求了旨，为她求了诰命，让世人忽略她曾为五皇子侧妃这一头衔，又将她风光娶进了门。我本以为一切都会好起来，可我错了，我还是赴了听和。他向我哭诉着，可我却看不见他的失望和难过，我像是着了魔般，眼中都是曾经那个小女孩。直到他拿出和离书，我才第一次慌了神，我才意识到我正在失去他。可是每当我想要回应他时，我的脑海里就会浮现那个小女孩，浮现许柔月扶着小腹的黯然神伤的样子。于是我无视了听和的难过，一切都会好的，时间久了，听和总会接受的，我一遍遍告诉自己道。可是我错了，听和走了，只留下一封和离书。3年，整整3年，我疯了般找他，可全都石沉大海。后来许柔月生下一子，母亲很开心，再也不计较之前的事，不再为难许柔月。可我却高兴不起来，我只是看着那个陌生的孩子，竟连抱他的欲望都没有。我总觉得这孩子很陌生，陌生的不像我。直到后来他越长大，便越发像五皇子，我们才意识到了事情的不对劲。果然，那晚我根本没和许柔月有过什么，他骗了我。我亲手把他和他的孩子以五皇子党余孽的罪名处理了。临死前，他道出了当初换亲的真相，为此我却一直误解了听和。我真傻，真的。在听和走后的第3年，我再也无法入睡。我没有放弃过找他，直到后来，当我发现秦玉每年都会在江南逗留，我不得不怀疑起来，当初放走的那个马车里是否就有听和。可几次追踪秦玉都无果，我不愿意放弃有关他的任何线索，亲自暗自跟在秦玉后面去了江南。如愿以偿的，我再次见到了他。可听到他说不在乎了，我的心却痛得难以呼吸。原来我一直找的从来都是他。他说他不再喜欢我，他还和别人有了女儿。我是如此嫉妒，极度的发狂，我实在无法放手。那几个月，我用尽了所有办法，缠着他，希望能从头来过。可我错了，他看向我的眼神里只有疏离和淡淡的不耐。终于有一天，他跟我说我已经影响到了他平静而正常的生活，他希望我既然身在其位，就多为百姓做点事，而不是整日沉溺于男女情爱。我看着他说这话时，脸上是从未有过的释怀和平静。我知道我是真的永远失去了他。我决定离开。最后看了他在阳光下为人诊治抓药的认真样子，我也转身奔赴属于我的战场。番外3，你真的要这么做？
秦玉看着眼前失意的男人，他沉默不语，只是静静地用无比温柔的目光注视着不远处正在阳光下晒着草药的女子。过了一会，才开口：“这些是我欠他的，终究是我对不住他。如果那是他想要这世间所成为的，我自会为他奉上。”男人最后一次有些贪恋地看了暖阳下笑得灿烂的女人一眼，便转身毅然决然地离开了。2年后，定北侯在对抗南蛮外族的战役中英勇作战，将南蛮人击败，使其退走数百里。一时之间，大英朝的军队势如破竹，成功攻略下了不少疆域。大英军队对待那些被攻略下来地区的人民亲厚宽容，使这些人民对其赞不绝口，积极拥护。没过几年，大英朝便成功实现民族大一统局面，国力强盛，人民休养生息。而最大功臣定北侯则因多年征战，多次伤重，仍奋战一线，留下陈珂，最终病重身亡。临终前以一身军功战绩换取一道圣旨，请求圣上应允实行变法来提高女子地位，让女子能和男子同样拥有学堂受教、入朝为官、嫁娶自由等诸多权利，削减世俗对女子的偏见。此外，倘若女子嫁人后在夫家受到了不公对待，亦可选择单方面休弃了自己的夫君。可此举在当时过于惊世骇俗，不仅只得到了部分施行，众多被触及利益者一开始在定北侯逝去后口诛笔伐其的这一举动。直到后来皇太子秦玉继位，铲除了大部分异党，培养拥护者，最后公布了自己的女子身份。大英第一任女皇至此诞生。女皇积极推进之前定北侯提出的变法，鼓励女子参政，大展才华。至此，女子的时代正在慢慢到来。而不久后，江南半轮清辉映照下，雪满枝头，清香十里。一个女子静静立于树下，摩挲着手中的白玉。风吹过，雪色从枝桠上落了下来，将娇小的人都染上了白，一如当年。后来女子似乎是想到了什么，微笑着注视远方，笑里有怀念，有释怀，有坦然。全文完，皮皮听书，感谢您的观看。每天上新精彩小说，喜欢就订阅吧。